哎，小雨，到这就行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那个，我今天一直有句话还想……哎，那不是九九吗？一定是他来接我。那你快走吧。所以说了句你在等我，他这才没往下说什么。小雨姐，你这么害怕，好像你等待啊？你先听他说完，然后再拒绝不就行了吗？那多尴尬呀！还有，这个人也真是的，哪有这样追人的？那得早都知道，你还整天嘘寒问暖。难道他在看着我？那个，我今天一直有句话还想。刚才的掉落过程处在窗外视角的盲区，他不会从外面看到。如果是通过针孔的摄像头，那么会连接室内无线同步监控，所以先拔掉网线，还能看到。可能不是这里的无线网络。昏暗条件下，镜头感光微弱，而如果有夜视功能的话，则会发出红色光点。红色光点。没有无线端口，传输的是模拟信号，所以接收器可能会在范围300米内，也就是说，它一直都在附近。你在这干嘛呢？没事了，说来话长。你回来这么早，怎么你这礼盒在门口也不拿进来呀？我来的时候没看见门外有这个。应该是那个追你的人送的吧？